1563集，能成为大圣，彼此间实力不会相差过多。通为踏上仙路的巨头，走到这一步，若是不成样子，怎能成为大圣呢？昆宙的话语让所有人都毛骨悚然。两位大圣联袂而来，斗战圣王多半危矣。天外战场一片枯寂，斗战圣佛眸光开合间，金光射人，犀利如刀。终于真贤城外，神蚕公主腾的起身，就要冲向天外，紫色秀发飞舞，凤目中煞气出现，灵动神韵尽敛，她不怒而威，宛若一代女皇。她心中忧惧，眸子射出的两道光束寒气袭人，他难以自制，乖心则乱。两位大圣共同出手，老猴子可能会有大难。公主且慢，神蚕领的一位老道人拦住了他，虽然不忿与担心，但是上去也改变不了什么。大圣是一个让圣级古王都要仰视的存在，超出了人们的想象，抬手间可毁掉半颗古星，不站在这一列，去了也是枉死。怎么比段德还无耻？并不是独占，而是要群殴，你妈的！连黑皇都忍不住诅咒了一句，真可谓一脉相承，天皇子如此，也是他受益的吧。真贤城外，几座阵台上道纹转动，密密麻麻，通天法眼显化，将域外战场中的一切都映了出来，真实可见。所有人都不能平静，这一战竟然涉及到了第三位大圣，越发的可怖了，多半牵扯到了某一太古皇族。昆宙这一族虽然傲视群伦，但并没有出过古皇，不可能有地级兵器，自然是借来的。该不会是那古之天皇的兵器吧？其中一位古王颤声说道，让人一阵体寒。天皇子死了，可是古之天皇的道兵未显，成为了一桩悬案。古之天皇啊，他的兵器绝对可以破灭永恒，是一件无上仙兵。任何人想到这一可能都会坐不住，今天这件事闹大了，愈发的无法收拾，多半会打到星域崩开。有一位祖王大笑了起来，斗战圣佛一出，立时有一群追随者显化，而昆宙大圣公参造化，威震古今，自然也有古王相随。此人在这个时候大笑，可以说肆无忌惮，认准斗战圣王将要陨落，毫无顾忌。即便是圣王的弟弟又如何？我就不信他可以逆天，比其兄长还要厉害，结局已注定。帝阙为天纵神杰，可与古之圣皇比肩，而他的子侄昆宙同样傲视太古，是一个至今没有败绩的大圣，有帝阙的风姿。这样一个无敌大圣，再加上另一个同级人物一起出手的话，强如斗战圣王多半也得陨落。神蚕公主一步上前就要出手，而这个时候音乐天王也踏出一步挡住了他的去路，针锋相对。突然天地安静了下来，所有人都几乎趴在地上，身心颤抖，觉得像是走到了生命的终点。一道天威自天外传来，压得人们要窒息，任你是一方族主也挡不住，身体僵硬，欲倒拜下去。大圣战开始了，人们震惊地发现，域外战场已是天崩地裂，斗战圣王一拳轰出，湮灭了外太空，让一切都回到了原点，混沌气澎湃，大圣一击，谁人可挡？昆宙消失，出现在另一片天地，屹立于枯寂的宇宙中，冷漠无情地看着他。猴子，你无力逆天。在他的机体中，一缕缕仙光射出，他整个人如同河道了一般，再复活一把古皇兵，上来就要绝杀。什么切磋，什么悟道战，一切都是虚言。
这是一场你死我活的战斗，目标只有一个，毙掉敌手，无所不用。昆宙神色冷漠，法丝飞散，借助极道古皇兵，让气势攀升到一个极尽境界，仿佛化成了一位古皇。斗战胜佛自然不会手软，在其手中出现一杆黑色的铁棍，仙光艳艳，瑞彩万条，极道皇威肆虐天宇。这是圣皇的兵器，乃是一剑仙针，镇压太古，也不知道打杀了多少古王，斑驳痕迹中亦充满了霸气。嗡的一声，斗战圣王化成一道光，手持霞光四射的神铁化成了一头傲视天地的战神，力劈了过去。他抡动大棍，双臂一震，日月齐摇，星域都颤抖了起来，崩塌整片域外战场，打向昆宙大圣，可怕到了极致。终于真贤城外，各族强者都双股战战，有种与生俱来的恐惧。即便相隔这么远，身上也起了一层小疙瘩，连圣级古王都屏住了呼吸。安静到了极点，没有一个人说话，全都在沉默关注。域外战场，一声神魂发出的长啸，气壮山河，斗战圣王永不可挡，让昆宙大圣都不得不避其锋芒，不与神铁交击，连连倒退。然而老猴子的速度太快了，压着他而行，闯入漆黑的宇宙中，手中的黑色仙铁压得天宇都在崩裂，时光流转，那是一片汪洋，是属于大道的瀚海。斗战圣王携万军之势，狂霸天地间，呼啸而行，可以摘星拿月。一杆黑色的神旗抵在前方，始终压着昆宙而行，破灭一切阻挡。域外的遗骸、陨石等全部炸裂，成为粉末。通天法眼将这一切都清晰地映出，人们看得真切，骨缝中都在冒寒气，这得多么大的神通才可以在天宇中横行，恐怕一根指头就足以扫灭在场的人。所有人都明白了，斗战圣王凌厉攻击，不给昆宙喘息的机会，想先解决掉他，意欲在另一人未到时就灭敌，这是何等的强势与自信。敢这样出手，唯我独尊，真认为可以快速屠掉一位大圣吗？终于斗战圣佛战血沸腾，压着昆宙大圣而行，一棍落下，将前方一颗小星星给抽得爆碎。这是一个无比恐怖的场面，一颗星化成了一团光，绚烂至极，如烟花在绽放。大圣可摘星捉月，吼掉月亮，这并不是虚言，他们真的可以做到，所有人都亲眼目睹了这一幕。斗战圣佛持黑色的神铁，仙气腾腾，霸气凌凌，一棍击碎一颗星，惊得每一个人都从头凉到脚，勇冠天下，谁与争锋？人们根本就说不出话来，这等威势拿什么去匹敌？这一战若是发生在中域，生灵必然都灭。然而当绚烂的光消失后，人们吃惊地发觉昆宙无恙，并没有死去，身体内一缕缕仙光流转，弥漫全身，屹立域外。音乐天王、八部神将以及一些大圣追随者全都长出了一口气，心都提到了嗓子眼儿。刚才若是昆宙被打死，麻烦就大了。猴子，我说过了，你的末日到了，今天你无力逆天。昆宙大圣出手，体内的极道黄冰透过其双臂射出两条光束，大道轮音震耳，割裂了域外战场。当的一声，仙音震耳，古黄冰在交击，大圣对决，这是后荒古时代近一万年来最为惊天动地的一战。昆宙大圣意识神勇，挥发披散，眸光吓人，仙光万缕，机体与古皇兵凝结为了一体，展开了一场神战。哎，都说
昆州大圣风采绝世，可与他的族叔并论，而今一见果然如此，一生都未尝一败呢。惊艳万古，这很可能是第二个地缺呀。